当我们谈论史上最经典的武打戏时，往往有几个关键的要素不得不提。拿 Quentin Tarantino 的追杀比尔举例，其中透过运镜来营造张力以及呈现演员们的动态，用角色和道具与环境的互动，不只能够表现出人物的性格和能力，也可以增加动作秀技的多样性。剪辑手法除了修饰特技演出，营造拳拳到肉、刀身见骨的真实感，同时也能控制打斗节奏。主角行云流水的斩杀杂鱼，对比和大魔王一对一单挑时，却每次出招都可能定生死。因此，与其说是纯粹拍摄打斗，一场经典的武打更可以说是演员、特技演员、空间以及摄影机之间精心编排的武道，不但是叙事，更是肢体暴力的艺术，也是电影创作的技术结晶，诸多要素缺一不可，哪一个环节出错都可能影响成果。但是你知道吗，现代所公认的武打戏典范其实最早就是在我们台湾本土被发扬光大的。1960年代时，胡金铨大导演为了武侠电影所带来的开创性突破，不止在当时完全改革了动作电影类型，后来也深深影响像是李安和昆汀这些后世的创作者。也就是说，要是没有胡金铨的话，就不会有追杀比尔，也没有卧虎藏龙，更没有捍卫任务。今年受国家影视厅中心岛屿江湖武侠在台湾影展邀请，有机会来跟各位介绍胡金铨，以及深入剖析他最经典两部作品《龙门客栈》和《侠女》。在一次访问中，李安曾说到，1960年代台湾电影产业讲好听就是发展的还不够成熟，在那个年代的电影制作大多是国民党指导之下所产出的政宣爱国战争片，即使是电影产业更完整的香港电影公司，也有大量拍摄武侠类别电影，却没有真正想过这些片子有更多的可能性，纯粹就只是当作一般的娱乐商品制作，经费低廉，广泛播映。胡金铨就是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崛起的。受雇于传奇性的香港电影公司邵氏兄弟，1966年《大醉侠》不过是他第二部指导长片，讲述一名试图从土匪救其兄长的女侠金燕子，以及在暗中协助他的醉侠的故事。这一部让饰演金燕子的郑佩佩声名大噪，李安在《卧虎藏龙》也特地找他回来担任重角演出。更重要的是，《大醉侠》开启了华语电影新派武侠片时代，胡金铨首次尝试武侠题材作品，就已经为这个电影类型注入前所未见能量与动感。但是开场土匪来袭的戏就已经运用过往武侠片难以比拟的敏锐度去呈现，而观众也在一瞬间被这种全新的风格虏获，并且热烈回应。但除了在形式上的跃进之外，他也运用许多传统中国艺术甚至佛学元素，让电影的艺术性和思想底蕴更加丰实。最后，胡金铨就离开他认为限制创作的邵氏兄弟，来到台湾。在这之后，仅仅一年，他就交出他第一个不折不扣的巨作《龙门客栈》。在台湾，胡金铨不再拥有香港创作资源，高达2000人的剧组一时之间骤减为十几、20人，从剧本写作、场景设计，甚至到演员装法等工作，都必须由他一人担当。然而，这些外在限制并没有扼杀胡金铨的创作生涯，反而磨练他的创作能力。他对演员的指导和场面调度的掌握更加精准，并且将服装、对白以及用色打光都应用精进到另外一个层次。《龙门客栈》故事其实相当简单，时间是明朝景泰八年，明英宗发动夺门之变，忠臣于谦受专权的太监诬陷处死，而当时太监特务组织令人闻风丧胆的东厂，在大头头曹少卿指示下，更是派了锦衣卫番子前往龙门，霸占一家不起眼的小客栈，意图铲除于谦残存子女。然而数名江湖大侠却仗义介入，和番子的冲突一触即发。首先不请自来的大侠是带着一把油纸伞的萧少姿，武术深藏不露；再来沉着而且动机神秘的客栈掌柜吴宁，以及一对朱氏兄妹陆续来到客栈。依照当时的武侠流行，妹妹是女扮男装。这个坐落荒原的老客栈就成为两派人马对决的舞台，不只是武术上较劲，更是充满斗志的唇枪舌战。空间营造了封闭的压迫感，以及一触即发的紧张氛围。来回之间，贩子大躺头皮少堂虽然面带微笑，礼貌地接待几位不速之客，却不断试图透过毒酒等奸计杀害对方。直到入夜，所有牌都摊在台面上之后，场面才从勾心斗角演变成正面冲突。不过，这可不是我们近代常见的无双乱砍。第一个打斗戏，女侠于群番子的对决，就让胡金铨对摄影机的掌握展露无遗。别忘了，在1960年代都还没有动作编排的概念，但为了营造侠客们超能的敏捷性，舞蹈排除当时最常用的加速镜头与慢动作，或是粗糙的视觉特效，而是尽可能发挥表演者本身的肢体技能以及无懈可击的剪辑手法。拿每一部武侠电影都有的关键元素轻功举例，胡金铨并没有使用最普遍的吊钢丝，而是利用各种异想天开的方式呈现。光是《龙门客栈》，我们就看见他把蹦床藏在摄影机拍不到的桌子后面，再用利落的剪辑不着痕迹的接在一起。
或是让特技替身穿上同样的服装，透过调度让动作可以一镜到底，又或是以快速平移镜头来表现角色们在树林间瞬移的动态。胡金铨也深受中国戏曲影响，尤其是京剧，这些痕迹在朱氏女侠那段动作戏中明显可见。就如京剧一样，每一个角色都会有精心设计的进场桥段。最开始我们看见女侠在烈日下缓步趋近客栈，随后遭到番子伏击，在这里也再次能够看到导演打破传统的剪接巧思，营造飞剑几乎瞬间来到的速度感，和法国新浪潮跳剪手法异曲同工。而在此，朱女侠持剑的方式和锐利的眼神也都呼应京剧的身段动作。戏曲木头梆子开始敲起，他便和袭击者正面交锋，流水般的动作和节奏间歇的剑击动作交错，就如同两名京剧演员一般。顺带提，这种随着女侠移动而跟拍的推轨镜头手法是来自同时期的日本武士电影，向京剧致敬的元素也不仅止于视听层面，连动作的步调也深受影响。随着打斗周旋之间，刚才快速的节奏瞬间慢了下来，只见镜头穿越喽啰门，定在坏蛋的第二把交椅身上，两人开始打量彼此，由动到静，由一对多到一对一，这种穿插和对比造就了胡金铨的特殊动作步调，对往后作品影响在追杀比尔中尤其明显。来到龙门客栈最后场对打，当主角们终于和东厂头头曹少卿交手，一行人被迫同时上场的安排也进一步凸显出这位新的敌人有多么危险。而在这里，导演再度打破传统，将故事视角从主角们转移到反派曹少卿身上，我们能深刻感受他从充满自信和傲气一路被消磨到苟延残喘的进程。最后曹少卿落败的原因更多是因为年纪与喘病，群侠勉强才将之击败。紧接而至的镜头中，仅存几位主角们缓缓步向夕阳，最后剧中就马上映入眼帘，与一般英雄故事相差甚远，并没有壮烈又充满荣耀的胜利，只有精疲力竭的苦战与骤然来到的落幕。这就是江湖浪子的命运。龙门客栈票房表现十分杰出，风潮席卷亚洲许多国家，往后三年之间，胡金铨也慢慢完成他的下一部，也是公认的生涯代表之作《侠女》。此时胡导功力只有更加炉火纯青，就连单纯寻人的场景也在视觉上无比讲究，像是将摄影机当作画笔一般，每一颗镜头都足以构成完美又充满律动的水彩画。《侠女》故事主要取自于《聊斋志异》，一样是由龙门客栈演员之一石卷担任男主角，但这次他可不是文武双全的萧大侠，而是一名饱读诗书却不愿去考科举的柔弱书生，甘愿待在小镇成天为人绘画与写书法，也成天被母亲闲不思进取虚度人生。一天，一名以剑为腰带的旅人欧阳年来到他店中，让主角顾省在为他绘制画像，不过这名男子实际上却是东厂的探子，来到小镇目的是为了追捕潜藏在此的逃犯，一名武功高强的女侠杨慧珍。一如所有古代文人所写的经典故事一样，美女总会迷上柔弱书生，故书生与杨女侠也毫无意外地坠入爱河。最后他也决定协助杨慧珍和他的同伴们抵抗东厂爪牙。和龙门客栈相比，电影前半段节奏相当缓慢，有些人甚至会觉得枯燥，但胡金铨在这里更彻底地从传统中国文化汲取灵感，沉浸在呈现台湾山水地景的缓慢长镜头，聚焦在气氛和空间感营造，而不是着重剧情推展。不过一旦武打戏终于开始，这些段落也毫不马虎，甚至可说是毫无破绽，迅速的推轨镜头与拉近和沉着的调度形成充满艺术性的对比，这些特质在两个段落尤其明显。首先是杨女侠和东厂刺客交手的场面，在雾气弥漫的芦苇草间展开，后来对张艺谋的十面埋伏影响显而易见。第二个场景则是杨慧珍和同伴与东厂刺客穿梭于竹林中，也正是这一段轻功刺激了李安在拍摄《卧虎藏龙》竹林戏时奋力去创新与推展创作技术的极限。这场十分钟左右的戏整整花了胡金铨25天时间去拍摄，主要是因为他会为了等最佳的自然光线，不过这一切都值得。角色们穿透竹林间隙，在雾气中晕染画面的完美光芒，让一切都美得叹为观止，每一个影格都犹如浑然天成的山水画。胡金铨的武打戏轻快又充满动感，但是侠女中佛教元素或许扮演更关键的角色，这里运用的方式甚至可能会让观众感到突兀。顾省在和杨慧珍的故事突然结束，侠女就出家追随慧远大师，最后也在慧远协助下和残暴的东厂大头子徐显纯进行最后对决。随着慧远大师和徒弟们登场，身后的刺眼阳光就像东厂头头照亮通往救赎的道路。相较于侠客，僧人们看似毫不受地心引力影响的轻功又更上一层楼，不只暗示了他们纯熟的武艺，也是他们悟道的具体呈现。胡金铨本人其实并不是佛教徒，所以他并不是认真想要描绘开悟与涅槃之道，不过他之所以使用这些元素，是为了建构一个追求超脱世俗琐碎烦恼的灵性旅程。苦海无边，
回头是岸。东厂大投资徐显纯遭到击败之后，假意忏悔，在偷袭会员大学，而自己眉心也遭到重击，双眼昏花。受到重伤的会员伤口中金色的血液淌然流下，徐显纯看见后则是不知到底。随后追上的顾省斋与杨慧珍这两位命运曾经短暂交集的渺小人物，仰头注视着近在闪耀尖光中的会员大使，只见他静坐在山丘上，一手指着西方取经之路。或许不意外的，侠女上映后，台湾和香港观众都觉得故事太过冗长和复杂，票房惨淡。再加上出资者要求胡导将电影分成两部，然后又自行剪成一部两个小时的版本，只有更雪上加霜。最后胡金铨耗费3年时间才将电影恢复成理想状态，侠女最后成为史上第一部在坎城影展获奖的华女电影。不过这依然无法改变侠女在商业上表现不佳的事实。而随着李小龙在1970年代崛起，深藏不露的侠客和精湛复杂的剑术就逐渐被拳脚功夫和超乎常人的结实肌肉给取代。虽然武侠的黄金年代已经过去，但是时至今日，胡金铨依然是一致公认的电影先锋，不只是在亚洲，影响更是遍及全世界，让众人见识到艺术性与炫目动作的完美结合。现在我有超重大的消息要跟各位分享。Yes.Yeah! 2014年国家电影中心花了超漫长的时间与功夫，将胡金铨这几部最经典作品都进行完整数位修复，重现50年前最初的感动。相隔8年，国家电影中心已经成为国家电影及视听文化中心。而国家影视厅中心2022年第一档影展就是《岛屿江湖：武侠在台湾》，费尽千辛万苦搜集30部以台湾为主创团队或相关渊源的刀剑武侠片，让胡金铨等几位武侠片宗师可以重返大荧幕。而且大伙们，你们在台湾北部很难看到国家影视厅中心这样高规格的影厅了。没有错，影视厅中心的大影阁影厅荧幕宽是 3.25 公尺，高 7.17 公尺，有 4K 镭射光源放映系统。而最令我惊艳的，绝对就是两侧墙壁甚至天花板布满几十颗喇叭的杜比全景声。上周我专程购票去看近代科幻神作《人类之子》，只能说。这才叫最顶级的沉浸感，这才对得起这些大师作品。今年就让我们用最顶级规格享受《龙门客栈》等巨作的动作美学，记下这几个日期，一定要时间排出来去朝圣。除此之外，这次影展也特别收录了胡金铨另外3部作品《迎春阁之风波》《忠烈图》《空山灵域》，并且还有2部比较近代的作品特别推荐，由舒淇与张震主演的《刺客聂隐娘》，以如梦似幻极致优美的画面带你缓缓进入这个凄凉的侠客情怀，同时也让台湾电影最重要的人物侯孝贤获得坎城最佳导演殊荣。这次张震本人也将出席《刺客聂隐娘》映后星光讲堂，分享他演出《卧虎藏龙》《刺客聂隐娘》等片拍摄过程。谁帮我也问一下沙丘。除此之外，这次我第二部特别推荐的作品就是咱们李安的《卧虎藏龙》。我知道各位一定这20年来都至少有在电视上看过，但我就明说，你来国家影视厅中心电影院之前，你还没真正体验过李安的《卧虎藏龙》。4K 数位修复版看周润发、杨紫琼等巨星级演出，最适合你多带点人来加入电影的魔幻邪教。线上购票网址以及放映场次我都已经放在影片说明栏，各位千万不要错失这个朝圣机会了。最后，除了经典武侠电影放映，影视厅中心还会同步举行现场 AR 艺文展、药草球工作坊等趣味延伸活动，邀请你亲身踏入台湾武侠电影世界。想要看到更多经典电影解析，记得订阅，才不会错过之后的影片。我是超立方，我们下部影片见。